绣球花花语。不同颜色的绣球花有不同花语，白色的花语是希望，粉色的绣球花语是浪漫与美满，蓝色的花语是背叛，见异思迁，紫色的花语则是永恒团聚。绣球是蔷薇、木胡尔草科植物，别称八仙花、粉团花、草绣球，茎长于基部，发出多束放射枝而形成一圆形冠丛，枝圆柱形，伞房状聚散花序进球形。中国栽培绣球的时间较早，在明清时代建造的江南园林中都栽有绣球，现代公园和风景区都已成片栽植形成景观。绣球花喜欢在温暖湿润和半阴的环境中生长，一般放在家里的高处阳台上最佳，以免小孩误食，同时也有利于它的生长。